今天我给大家讲解陆军的新品手自一体水弹枪。什么是手自一体？电动、手动切换使用。它是由多个部件拼装而成。这款手自一体水弹枪，手动、电动任意切换，有效射程20米左右。水弹枪可加装可调红外线、6倍镜等配件，增加射击的精确度。电量不足时，还可切换手动模式继续射击，无需电池供电。陆军手自一体水弹枪，没电一样玩。